好，完美闭幕的高雄市运，台湾本土代表乐团500还有 China Blue 乐团在台上欢唱，一首歌曲带动，让全场气氛嗨半天。就连高雄市长陈菊还有市运会主席郎福气也在现场跟着起舞。活动单位更发挥了创意，只要参加民众在脸上画上了彩绘，表达爱台湾的话，就能送奖品。爱 ，sick， 看看看 ，one two， 看看看 ，one two， 看看看。你是我的花朵，转转转，我要保护你，一路走上空。500和 China Blue 一首热力四射的《你是我的花朵》，不止热情的高雄人跟着起舞，就连高雄市长陈菊和市运会主席郎福气和各国参赛选手也跟着一起随着节奏摇摆。Pause， 准备。浓浓台味弥漫整个市运现场，感染4万名观众，烟火绽放，把整场的市运会闭幕式气氛带到最高点。怕你难过，转身就走，那就这样吧，我会了解的。一连几首台式情歌，宝岛歌王陈升用独特又略带沙哑的嗓音带动全场热情。亲爱的，敢要谅解，我的爱离开是不得已。伴着夏夜晚风，闭幕晚会上释放天灯，犹如台湾希望冉冉升空。场内的观众更把台湾很棒用牌子和彩绘人脸的方式，希望让世界看到。而主办单位最后选出惊艳彩绘人脸，也会赠送大奖，成为有史以来的创举。中央新闻高雄综合报道。